一男一女流落荒岛，这个女人名叫素贞，此时正站在水里惊恐大叫。一个叫法海的男人跑了过来帮忙，把手伸进裤子里一阵摸索，抓出一条大长虫扔了出去。故事一开始，素贞作为一名时尚杂志记者，总是因为工作上的事情忽略了生活，也忽略了男友许仙。这天，许仙约素贞一起来到餐厅吃饭。素贞本以为许仙是打算在这里和自己分手的，毕竟有8、9成的情侣都选择在餐厅分手。不料许仙说还想和素贞进一步发展，然后他让素贞闭上眼睛，从口袋里掏出了一张热带小岛图片。6天7夜游的介绍让素贞非常惊喜。2周后，两人一起去小岛度假。由于他们迟到了50分钟，飞往小岛的航班已经取消了，所以素贞和许仙就只能乘坐小型民用飞机。只是这台民用飞机看上去已经有不少年头了，而这个叫法海的驾驶员也是一副邋里邋遢的模样，看起来一点也不靠谱。法海辩解说：“你别小看我，我以前是开宇宙飞船的。没错，我见他开过飞船，开得可棒了。与他们一同前往的还有法海的全天候搭档小青，那身材看的许仙两眼放光。亲爱的，你看我给你买的泳衣，你不说我还以为是眼罩呢。”就这样，4人都平安降落到了度假小岛。不得不说，那旅游公司真是深藏不露，他们宣传海报上竟然预知了2周之前的画面。素贞和许仙的感情在此优美风景下迅速升温，许仙还抓住了机会向素贞成功求婚。素贞被法海给搭讪，只不过他明显是喝醉了，根本就没认出素贞是自己今天的乘客，还非要收了这个妖精，这让素贞很不爽。还好许仙及时回来，也就没有发生什么不愉快。第2天，素贞却接到了来自杂志社的紧急电话，老板说隔壁岛上有个大明星，你去采访一下。老娘正度假呢，你不能找别人吗？何况许仙刚跟我求婚，现在走开不好吧？你要专注于工作，爱情什么的不靠谱。据统计，4成女性在结婚第1年就被迫放弃工作。滚一边去，这文章不是咱们一起编的吗？奈何吃人家饭就要受人家管。一番交涉后，素贞只能同意快去快回。她找到法海，以$700的出价，让他送自己到隔壁小岛去，而许仙单独留下独守空房。傍晚，素贞和法海如约出发。一开始飞机都飞得好好的，两人还在飞机上洽谈了一会儿，但没过一会儿，天空就突然电闪雷鸣的下起了雨，破旧的飞机开始颤抖起来。尽管法海立刻发出了求救信号并踏上回程，但飞机恰巧被雷电给劈中起落架，还撞断了，所以他们被迫降落到了一个无人荒岛上。另一边的许仙则在小岛上看着热闹的演出，更是被那位空服员小青的舞姿给深深吸引住了，看的眼泪都从嘴角流了出来。荒岛这边虽然暴雨终于平息，但飞机却已经损坏。不过好在素贞和法海都没有受伤，只是小岛上压根没有信号，所以素贞就算拿着手机也联系不上外面的世界，唯一能帮到他们的也只有法海手中的那把信号枪了。现在他们只能一起苦苦等待救援队的到来。对此，素贞当然是很不乐意的，他还要求法海把自己支付的$700归还。法海耍赖说自己路程毕竟开了一半，最终只还给了素贞$350。素贞非常生气，与法海吵了起来。他在飞机边上找到了一个充气型救生艇，异想天开的想用它驶离荒岛。法海当然不同意，毕竟这跟自杀差不多。但素贞阴差阳错的把救生艇给打开了，还让自己被堵在飞机里面，脸都变形了。要我救你出来，只用$200就行了。素贞礼貌的砍了下价格，$100行不行？许仙那边也接到了杂志社电话，双方在通过电话后才发现素贞失踪了。于是许仙二话不说就和小青出发去寻找素贞和法海了。晚上还对搜救计划进行了深入交流。荒岛上，两人为了生存去寻找淡水，在经过一段跋涉后，两人终于看到了不远处的瀑布。素贞十分高兴，立即去接水，但一只野猪突然跑了出来，把素贞吓得直接掉到了河里。不仅如此，一条水蛇还爬到了素贞的裤子里。无奈之下，素贞只能寻求法海帮助，这就发生了开头的那一幕。虽然场面看上去有些尴尬，但素贞也没再说什么。此后，法海还展示了他熟练的野外生存技能。
他自制了一身吉利服，表示一定要带素贞吃鸡，然后就去抓岛上悠哉觅食的孔雀。素贞说道：“为什么要吃雀雀？雀雀是这么可爱。”晚上，素贞一边吃着孔雀肉，一边尽责似的称赞道：“嘿嘿，真香。”两人的关系也瞬间拉近了许多。他们不仅一起在海边散起步来，进入梦乡前还相互道了晚安。第二天，素贞被搜救机的声音给吵醒了，而法海因为前一夜喝了酒，还睡得很深，所以素贞只能自己找到那把信号枪。可当他拿信号枪往天空打的时候，却被法海的脚给绊倒了，导致枪口直接打偏到了椰子树上，这下没办法舔空投了。但随后素贞才从法海口中得知，原来刚刚那艘飞机是广告机，即便信号枪打上去，他也根本看不到。意识到自己浪费了信号枪后，素贞有些不好意思，但女人毕竟不是讲理的，她继续和法海争执着。为了能获得更多救援机会，两人决定去往小岛的最高处，途中也是相当艰辛。素贞还掉到了一个坑里，摔了一身灰，但幸运的是，他们发现了远处有一艘船，两人立刻又有了动力。随即他们下山打开了充气救援艇，拼了老命的向船的方向驶去。只是当他们好不容易接近了那艘船，发现原来那是一艘海盗船，而这艘海盗船显然已经劫持了另一艘船，这把法海吓得二话不说，立马就往小岛方向划回去。可这时候海盗与素贞已经确认过眼神，他们放下了一艘机动汽艇向他们驶来。率先到达小岛的两人撒腿就是一顿飞奔，然后找了个地方埋伏起来偷袭海盗，但无奈还是被海盗给劫持住了。于是情急之下，素贞就骗海盗们说他跟法海是夫妻，来这岛上藏黄金的。贪心的海盗们果然上当，让两人带他们寻找黄金。途中两人趁机逃开了，他们一路逃到了悬崖边。在一阵你炸破我炸破的抒情中，法海给素贞深深一吻，然后就带她一同跳下了悬崖，掉进了海里。主角光环的两人这次还是没有受什么伤。不仅如此，他们还找到了一架废弃的水陆两用机，只要能把这台机子的个别部件安插到他们那台上，他们说不定就能再次起飞了。晚上，素贞跟法海相拥而眠，他们什么也没做，只是纯洁的睡了一晚。第二天，两人带着那台两用机的废弃部件回到了他们飞机的停泊点。还好他们选择了自救，因为在同一时间的热带小岛上，一个白衣男子正在告诉着许仙，搜救队取消了搜救行动。这要是素贞没有自救，那就只能唱凉凉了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在经过一阵长时间的敲敲打打后，素贞和法海终于把他们的民用机给救活了。不过正当两人准备起飞的时候，竟被海盗给发现了。于是海盗就开启了开炮模式，但都没打中飞机要害。最后海盗们又对着头顶上方90度的飞机打了一发，这一下飞机没有打着，他们自己的海盗船却被直落下来的炮弹炸没了。而法海也在多重炮弹攻击下不慎受了伤，导致他无法驾驶住飞机正常飞行。所以他在简单的指导了几句后，就把驾驶飞机的重任交代给了素贞。而此时的热带小岛上，许仙和小青正带着游客一起为两人的失踪在海边祈祷着。素贞更是非常恰巧地驾着飞机降落到了海岸边，于是大家也立马纷纷上前查看了两人情况。就这样，素贞和许仙的度假生活也算是迎来了尾声。在临走之前，素贞还去医院看望受伤的法海。穿着白衣服的素贞问法海：“我们是冲动下的错觉，还是有真感情？”法海说道：“两人确认了彼此之间是存在真感情的，但因为法海不想离开这个地方，不愿意打乱自己生活的脚步，而素贞也不可能放弃纽约杂志社的工作，所以最后还是只和彼此简单告了个别。在机场的时候，许仙也是心有愧疚，也向素贞坦白了自己和小青的事情。当时我是控制，再控制，就是对不起我没控制住。而素贞表面上心拔凉拔凉的，实际上内心美的没人知道。她也说了她跟法海的事情，意识到彼此之间的关系再也回不了了。素贞摘下了手中那枚求婚戒指。另一边，法海带着伤赶到了机场，看到飞机从跑道上起飞，一阵失落。然后他就见到了闹着要下飞机的素贞，看到对方不约而同地做出了选择，两人激动地拥吻在了一起。果然，只要一男一女待在一起，经历一些苦难，就总能摩擦出爱情的火花。感叹男女间真的没有纯友谊呀。
虽然这个英雄救美情节看起来很俗套，但影片总体来说轻松搞笑的氛围还是很不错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兴趣的点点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